我问你，这个案子究竟有没有冤？娘，有些事情孩儿实在不便说。你心里要是没鬼，光明正大，有什么不能说？我再问你一句，这个案子究竟有没有冤情？你今天要不说实话，那为娘也像门口那大姐一样，一头撞死在你的面前。娘，娘，娘，我说实话，我说实话。那好，我再问你一句，那个案子究竟有没有冤情？维持了原判，明明是原判，可到了你手里头，你不为人家翻案平冤，却维持了原判，你怎么能够做这样伤天害理的事情啊？你不是我的儿子，娘息怒，娘，你息怒，你别伤了身子。孩儿这么做，的确是昧了良心，违背了先父的私愿。可孩儿这么做，实在是不得已啊！我是左右为难，我才选择了维持原判。我明白了，让你这么为难，是不是因为你一粒救命的药？娘，是巡抚大人让你这样做的。就是了，真是没有想到，如此看来，我老婆子的命是你拿一个冤者的命换来的。为娘，我这一辈子我都认为我自己活得很干净，我老了老了，我的命也染上了污泥浊水呀，脏啊！娘，娘，您千万别动气，娘。脏啊！要是如此，还不如让我清清白白的死了，儿子。娘，这都是孩儿的错，您千万别自责。你做了错事，是娘害了你。不不不，娘，娘对不住苍天。是娘对不住你爹，三天之内也是娘对不住我的儿子。娘，不错，错，错。我们快家除了你这么千夫所指的赃官就是错，是娘生你养你的错呀。娘，千错万错都是孩儿的错。我以前看见我有一个被世人说成是宋提刑在世的儿子，我感到骄傲。可现在我看见我有这么一个草菅人命的儿子，
感到羞辱啊！娘，这件事情孩儿知错了，您容孩儿再好好想想，看看还有没有回旋的余地。您别生气，去吧，你去吧。我想一个人清静清静。孩儿求娘，别再伤了身子。孩儿先退下了。前几日啊，杨乃武的亲属到本署门口喊冤，哦，还递了这么一份诉冤状呢。不光是你的藩属的衙门收到了，你看，你看，我这巡抚衙门他也收到了这份诉冤状呢。我倒是仔细看过，似乎这里边的理由还是蛮充分的呀。英雄所见略同啊。老夫也觉得这个杨家亲属的冤状他的理由充分，所以我才觉得咱们呢不能单单凭这个聂司衙门的16个字的意见就草草定案。那以忠诚大人所见，此案将如何处置？哎，是不是需要再将一干犯人人证调到堂上来审审吗？哎呀，我也是曾经这么想过，可是我后来仔细想了一想，我觉得这个事儿有点不妥呀。聂司大人在此之前他已经提起了一干人犯的旁证，连过了6次堂了。这按察使大人那可是刑狱高手，经过他手复审的案子一般都可定验。咱们要是在他之后再提起疑犯旁证来再审，那不显得有点是不是？你说人家会怎么想啊？这是信不过我蒯某人呐，毕竟我们还是要长期共事的嘛。也是啊，不过何大人要是坚持重审，那杨某人也是同意的。你看是不是按照何大人的意思？别，在下还是听忠诚大人，忠诚大人说了就算。现在不是谁听谁的问题，关键是此案到底有没有能够足以推翻前判的疑点。是，何大人你认为有吗？在下眼拙，哪里能看出什么疑点啊？在下正要请教忠诚大人，还望忠诚大人不吝赐教啊。何大人，你又把这球踢到我杨某人的脚下。行了，时间不早了，明天咱们再接着议，今天就不议了。那好，明天再议啊。哎，忠诚大人，你有件事做得漂亮啊。什么事儿啊？为聂司大人老母亲寻药的事儿啊。何大人，你说这杨某人应不应该做这件事儿？太该做了，忠诚大人做得好啊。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啊。老爷，你临终前再三嘱咐回去不能让孙儿再入官场，怕他将来为官不正，做出伤天害理的事情，自己遗臭万年不说，还毁了蒯家一世的清名。可是为妻还是让儿子10年寒窗入了官场，
成就为一个掌握生杀大权的聂斯大人，为妻以为，子承父业，光宗耀祖。没想到啊，他还是做出了伤天害理的事情，还是做出了遗臭万年的事情，还是毁了我快甲一世的清明，老爷。我对不起你啊，这都怨我。什么？蒯家老夫人死了？是啊，奶奶的！你说前两天咱们还兴师动众的为他找来救命药，嘿，可这老婆子刚救活了没两天，他又想不开，上吊自尽了。你说咱这不是白忙活了吗？陈鲁，我说你这个肩膀头上扛的是不是个脑袋呀？你怎么还能幸灾乐祸呢？蒯家老夫人一死。这对咱们，不对你，对你意味着什么？你知道吗？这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啊？又不是咱们逼着那老太太上吊自尽的。你是白当这个五品知府了，我就知道，这一页不是那么容易就翻过去的。哎，你的那个聪明的师爷。在聂斯衙门里不是有关系吗？他有个好友在聂斯衙门当差。你赶快回去，让你这位师爷密切注视着那位聂斯大人的动向，别让人家一个回马枪杀得你片甲不留。卑职这就回去准备。真是天有不测风云呐。
我老了，老了，我的命也染上了污泥浊水呀，脏啊！娘，娘，您千万别动气，娘。脏啊！要是如此，还不如让我清清白白的死啊！爹还是爹，大人。重返冤案，赎回哀家，清白的名声。大人，您叫我。去给余杭发告谕，开棺验尸。要去余杭开棺验尸。蒯贺孙要开棺验尸？他要开棺验尸。卑职以为这件事情已经一阵风吹过去了，这一页就算是翻过去了，没想到他又吹回来了。在这个蒯贺孙他为什么非要开棺验尸呢？以你的脑袋，你应该明白他开棺验尸的目的。卑职只是听说。你听说什么了？听说聂司大人堂审时，本案没有审出砒霜来。这没砒霜怎么会毒死人呢？这就是问题的所在。如果本案没有砒霜，那么柯小大他是怎么死的呢？一旦他打开棺盖，验出来葛小大并非死于砒毒，对你们二位将意味着什么？那这个棺是绝对不能让他打开的。那还不赶快回去做些安排？是，卑职这就赶回去。哎，等等，再，你说，你一个小小的知县，有什么办法能阻止聂司大人开棺呢？有办法，我有的是办法。二位大人放心，我保证让蒯贺孙他开不了这狗棺。告辞。爹，出什么事儿了？你知道沈玉氏家住哪儿吗？这我不知道，但何春芳肯定知道。何春芳住哪儿？你给我叫过来。都这个时候了，不能等到天亮吗？能等到天亮，我干嘛从杭州连夜赶回来呀？我这把老骨头都快累散架了，你一点都不心疼？我这就去，爹。不知蒯大人驾到，卑职有失远迎，望大人恕罪。昨日本属下发的告谕，你可收到？收到，收到。那你一定知道本属今天来的目的。不就是开棺验尸吗？大人请看，这人手我都给准备好了。是否告知死者家属？已经按告谕知会过死者家属了。很好，那我们去坟山。坟山就在西山。请大人先下轿，到衙门里头喝杯茶再走吧。起轿，大人。哟，大人您还生着病呢。好，
恭敬不如从命，起驾。大人，可以了。开马！哎，住手！你们快给我住手！你们想干什么？啊！你们想干什么呀？这是！你们想干什么？你们想刨开我儿子的坟是吗？那好，你们就先把我这个公羊的杀了。大人，昨天晚上都说的好好的呀，哎，我说你怎么又变卦了你？沈御史，本官为查清一案，今天开棺验尸，也是有王法可依，你何故阻拦啊？大人，大人，我知道你有王法行事，可我是谁？我是这坟墓里人的神圣母亲呐！天底下哪有一个母亲能让别人挖开自己儿子的坟墓，让他扑之荒野？不，不！你就放过我儿子吧，他死的已经够可怜的了。求你，大人，我求你，我求你。沈御史，我理解你的心情。今天本官来，就是为了进一步的查清死者的原因，给死者一个交代。我想你这个做母亲的，总不能看着自己的儿子死得不明不白吧？大人，这我就不懂了。县衙明明已经查清我儿子的死因，也查到了杀害我儿子的凶手，你为什么就不信呢，大人啊？沈御史，你要知道。这个案子有很多疑点，本官身受皇命，必须要查个水落石出。今天开棺验尸，就是查清本案的唯一途径。不不不不不，大人，今天你就把话说到天上去，我也不会让你掘开我儿子的坟。我这个做娘的有这个权利。那本官只有公事公办了。开挖！沈御史，住手！都给我住手！姓快的，我知道你是个有本事的人，我尊重你。你是个高官，我也怕你。可是你有本事，不到活人中查找凶手，却连和一个死人过不去。从现在开始，我也不怕你，也不尊重你。大不了我这条老命不要了，想掘开我儿子的坟，休想！刘旭同，卑职在。马上差人给他架下山去。来，来，老太婆给我架下山去。是。放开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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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刘知县在游历江里，官府要是讲瞒的，那你面对的不是这一个老太婆，还有我。好，本官今天就是得罪了众怒，我也要履行我的职责，开坟，给我开挖。姓海的，你不怕犯众怒，我也不怕得罪高官。听说你的老娘也刚刚入土，如果有人把你老娘的坟给掘开，让你老娘也不是荒脚，你能接受吗？我再问你，你的老娘为什么要上吊？都是因为你，因为你心存不善，让恶鬼给缠住了。如果今天你掘开我儿子的坟，恶鬼迟早会来找到你，你也活不过三天。你够鬼！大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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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快快掐人中！真没想到，这位聂司大人他突然病倒了。
哦，昨天呐，我到聂斯衙门去看他了，他躺在床上，死气沉沉的。我坐在床边半天呐，他竟然一言不发，这看得我这心里边呀还真不是个滋味。我也想不通了，这位聂斯大人和崇谦相比，竟然是判若两人啊！他这一病倒不要紧，这三司会审。 也就剩下我们两个人唱下去了。好在聂斯大人早有了复审结论，哎，咱们就按照他的结论定验就是了。哎，人家毕竟是刑狱专家呀。老夫以为啊，蒯大人是你我敬重的刑狱专家，可他的那个所谓的原审证据确凿、无往无滥、维持府县原判这16个字的结论。 似乎是下得太草率了。哦，这别的，咱们暂且不说。就说这个毒药的来源，就是一个大的破绽。在杭州府唐审笔录上，那上说是这个杨乃武曾经招供说，他在余杭县仓前镇的小药铺的店主。 钱宝生手里买过4000文砒霜，可是这个杨乃武的亲属的诉冤状上却说，仓前镇的小药店的店主他不叫钱宝生，而叫钱坦。这里就有一个大的出入了，不是？哎，你说，我们连这么一个重要的人名都没有对上号。 怎么能证明人家杨乃武确实买过4000文砒霜呢？这不就是一个疑点吗？怎么判人家斩立决？对呀，我也总是觉得这个案子里边有些什么地方搞不清楚，多亏忠诚大人您这么一点拨。 我这才茅塞顿开呀，这不是很明显的一个疑点吗？这么如此明显的漏洞，他赫赫有名的蒯和孙大人，怎么会视而不见呢？智者千虑，必有一失啊。他蒯大人终究是个人，不是个神，偶尔的马失前蹄，也并不奇怪。多亏杨大人看出此疑点呀。 要不然，这个案子还真难说会不会是个冤案呢。我已经传了杭州知府陈鲁，现在在我的耳房候讯。这个杨乃武说，在钱宝生手里买过4000文砒霜这个事儿，是在他杭州府的大堂上招供的。 那么，我们把陈鲁叫来，问一问他，他当时究竟是怎么招的这个供，不就完了？好，听忠诚大人吩咐。来呀，传杭州知府陈鲁进来。是。哎，忠诚大人啊，在下有一句话。 不知当讲不当讲啊？你我都不是外人，有什么话你只管说好了。余杭县尤系统、杭州府陈鲁，可是本案的一审和二审啊，这个案子从案发到现在，已经历时3月之久。那杨乃武案发前，更是新科举人。如果咱们三司会审把这个案子给翻了过来，按我大清律，他们这二人的头上顶子。 可就要，那有什么？要是事实证明，余杭县和杭州府办错了案子，他们冤屈了无辜，头顶上的顶子该栽就得栽。我杨某人不能徇私情而废王法，否则的话，无法向无辜者交代。哦，陈鲁大人来了，请坐。哎，那不是你的座。 陈鲁啊，我告诉你，公是公，私是私。你虽然是
我的救命恩人，但老夫绝不能因私而废公。关于这个案子的事儿，本府还是要秉公而断。何大人，问吧。啊？是这样的，根据你杭州府堂审的笔录来看，杨乃武曾经招供，他是在余杭县仓前镇小药铺店主钱宝生的手上买了4000文砒霜，可是杨乃武亲人的诉冤状却说，这个小药铺的店主根本不叫钱宝生，而叫钱坦。这一个人有2个名字，这是怎么回事啊？卑职已让余杭县调查过了，这药铺店主的学名确实叫钱坦，可他有个小名叫钱宝生，杨乃武当时招供的正是他的小名。你既然认定杨乃武购毒物是事实，那么为什么不在定验之前让钱宝生和杨乃武当堂对质呢？你什么？你以为你有了钱宝生的书面证词就没什么问题了是不是？可是你却忘却了一个为官者他头脑里始终不应该忘记的5字真言：人命大如天。咱们暂且不说杨乃武与葛碧是通奸磨命，他这个是不是事实？就说这么一个重要的证人钱宝生，这个人名就对不上，你怎么就能草草定案呢？这不是草菅人命是什么呢？如此马虎办案，你呀，你愧待了你头顶上的五品顶戴。哦，忠诚大人，严重了，严重了。陈鲁大人啊，这可是都为你好啊。以我之愚见嘛，陈大人啊，你还有一个补救的机会，请大人示下，下官照办就是了。你应该就钱宝生是否卖给杨乃武4000文砒霜之事，亲自下一趟余杭县案发地。下官明白了，我一定亲自去趟余杭，把这件事调查清楚。不用了，你不用去调查了。老夫决定了，另派一名得力的调查委员。陈鲁啊，你先回去吧。哦，那下官退下了。老夫差点在这陈鲁面前呢说漏了嘴。这个陈鲁和这刘希同都是本案的原审官，他们必然是心怀偏颇，不愿意方案。如果派此二人去复查证人，那只怕会隐瞒真情啊，所以咱们倒不如去派一位和本案毫无关系的这么一个人去余杭进行一次秘密的微服私访。还是忠诚大人高明啊，想得周到。那按您意下谁去合适啊？我已经选好了一个人选，不知道行不行。谁呀？后浦知县郑西高。杨大人慧眼识才呀，此人定当堪此重任。哦，对了，何大人，咱们为了审判的公正起见，关于你我这次派暗访委员去暗访调查这件事情还需严格保密。当然当然，此事如果搞得满城风雨，路人皆知，所谓的暗访，哈，那可就成了唱戏了。老夫之所以选择了你，我那可是别有一番良苦用心呐。卑职明白，卑职一定按照大人的吩咐办好此事。大人要想他是白的，我绝对不给大人浇上黑的。大人要想让他黑，
我也绝不交上白的。哎呀，怎么是按老夫的意思办呢？我让你去调查是让你调查事实的真相，啊，事实该怎么样就是怎么样，啊，怎么能是老夫希望白就是白，老夫希望黑就是黑呢？老夫说的那个良苦用心，可不是你理解的这个意思啊。那大人的意思是？西高啊，你这个候补知县，候了有四五年了吧？哎，是，还没有扶正的机会。什么叫没有扶正的机会啊？要扶你的正，还不是老夫一句话的事儿吗？可你总得给老夫一个说话的理由吧？像你这样身无寸功，一点业绩也没有，让老夫怎么为你说话呀？哦，那大人的意思是说，这次钦点卑职当这个调查委员，就是给卑职一个建功的机会了。你呀，总算明白了。那卑职多谢大人了。哎呀，谢早了，谢早了，谢早了。哎呀，老夫到底值不值得你一谢，那就要看你这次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你如果把这次事情办好了，老夫为你去掉这候补两个字，那个时候你再谢我，我也乐意接受。如果你把这件事情办砸了，那就难说了，恐怕连候补都当不成了。是，卑职一定不辜负大人的期望。你呢，先到我的书房去看一看案卷，先熟悉熟悉这个案情，一定要做到心中有数。嗯。怎么才来呀？走到半道上，那马车的车轴断了，耽误了我一个多时辰。嘿，这奶奶人倒霉了，这放屁都撞脚后跟儿。嘿，马车还断轴了。大人，您急急忙忙的把卑职招来，有何吩咐啊？能有什么吩咐啊？还不都是你干的好事？现在是按下葫芦起了瓢，摆不平了，啊？你我呀，迟早会倒霉在这个案子上。那聂氏衙门他不是维持了你我的原判了吗？聂氏衙门是维持了原判，可三次会审又出岔子了。啊？这怎么会呢？大人，你我可都是忠诚大人的人呐。那您还是忠诚大人的救命恩人呢。只要是聂司衙门不生枝节不找麻烦，维持原判，那忠诚大人他断不会。你知道忠诚大人怎么说吗？怎么说？如果事实证明余杭县跟杭州府确实办错了案子，他们的顶子该摘都得摘。忠诚大人真这么说了？还供你大着声说呢。哼，这分明是说给我听的吗？你笑什么？大人，忠诚大人的话不是说给你听的，而是说给旁边的范太大人听的。什么意思啊？哎呀，不过是做做姿态而已嘛。有道理，有道理。我想那忠诚大人对你我是断然不会捅下杀手的。可是忠诚大人却死死抓住钱宝生的问题不放啊，他还要重新调查钱宝生证词的真伪呀。那如何证实真伪啊？这忠诚大人准备委任一名新的调查委员到余杭县去为父私访，你说这事儿经得住调查吗？要是那样，那可就真纸包不住火了，大人。所以给你叫来呀，
就是为了告诉你一声，让你有个准备。那你说让卑职如何准备啊？张师爷，这你出的主意，你去跟他说。刘大人，嗯，简单的说，就是要接待好这位调查委员呐。怎么接待？人家那叫微服私访，那是来无影去无踪。顾名思义，私访私访，一定是叫你看不见摸不着的偷偷查访。那我怎么接待？哎呀，刘大人，这位调查委员他也是人，他不是神仙呐。这么一个大活人，还能在你刘大人眼皮底下来无影去无踪吗？那倒也是。那请问大人，那调查委员何时去余杭啊？你以为那调查委员在去之前会过来跟本府打个招呼啊？那我只能早做个准备。偏见还是背着一座山，云开日出我还能不能看见，茅草高高，大树矮矮，就是高高，就是矮，你说奇怪不奇怪？头顶着一片天，还是背着一座山，山高路远我还能不能走完，流水湍急心船慢，慢就是快，快就是慢，我的今天是哪一天？我在那片云的下面，都说是生死无常难改变，你却非要跟命运交个伴，一条条路一座座山，生死无常难改变。